老大，人到了。好言难劝，该死鬼！皇甫小姐大驾光临，小人真是荣幸之至啊！她既然是皇甫家的大小姐，那不是要和江家合作的家族吗？去，把我珍藏的大红袍给皇甫小姐泡上。说吧，李经理，怎么才能同意拆迁？既然皇甫小姐的亲自来了，那我就不藏着掖着了。5个亿，我们立刻搬走。 5个亿，你怎么不去抢？抢钱哪有拆迁来得快呀？既然皇甫小姐的亲自来了，这个面子我是肯定要给的。来，先尝尝我这茶，一会儿我们再慢慢谈。皇甫小姐连这点面子都不肯，那就请回吧。姓李的，你也配跟我家小姐喝茶？真以为不敢动你？小丫头，老子纵横江湖数十载，游走于生死边缘，才不是被吓大的。要么你们按我画的道道谈，要么滚蛋！李经理直接索心理价位吧。既然皇甫小姐这么爽快，那我也痛快点。只要你陪我一晚上，我们兄弟立刻搬走。敢侮辱我家大小姐，找死！断体武者7到8段，不过这2个人比起来，冬梅要更强一点。这盘好礼要输了。给大小姐道歉！